老妹儿，大雪封门，不说了，看看我们家喜儿去啊。等我爹回来了。喜儿，爹，你想爹没？不想。我看出来了。你爹一晃走半年，饿得像流浪狗似的，你还吃发福了？你看，你进屋吧，爹给你整点方便面。爷爷停，大家都不认识我。要账去吧。敲门。换大卡房。老爷。杨梅楼。老爷。欠了钱啥时候还呢？老爷，我真没有啊。哎，喜儿。给，拿你家喜儿顶账。老爷。我们家喜儿太小了，这喜儿赶在大翻斗子来了，这喜儿别说端盆了，端缸都能端动。上，老样，我这给你，我下一个。别动，熊瞎来不动，它不能咬你。老爷不是欠多少钱你给他吧，我不要了。你上，一会儿他可咬我了。老妹儿，我跟你花钱乱了。老妹儿是真忙是的。快点吧，狗哥。嗯。妹妹白不？啊，妹妹真白。狗哥，你打死他！我不是女神吗？你看他一个人爬完俩呀，那么强把火上来。俺家那两米长大胖子，看仨都得压塌了。快点的吧！快点的，等着呢，陈子。打死他，晚上我跟你走。我不想跟你走。掌声欢送一下小朋友，来，麦粉给我来。给钱不？我给你抠一个行不？我是活兵嘛，因为啥呢？我现在还拉机会呢。我演你给钱不？给，没事。好嘞，下期上后台找我，你要能找着我，我就给你。